英气逼人，或见100基点，全球经济或将史诗级衰退。殃及加密货币市场。8月13日，美国劳工部公布了8月 CPI 数据，美国8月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同比上涨 8.3%， 高于市场预期的 8.1%。此数据一出，立马通杀全球金融市场，股市、债市、大宗商品、非美元货币、加密货币市场无一幸免。当天，美国3大股指全线暴跌，创下自2020年6月11日以来的最大单日跌幅，唯独美元跳涨。前段时间，原油价格大幅下跌，但美国 CPI 的环比数据并没有像市场预期那样出现较大的回落，住房、食品和医疗保健成为了8月份物价上涨的最主要驱动因素。某些商品价格甚至出现了创纪录的涨幅，足以表明美国通胀的广泛程度和严重程度。可以说，8月是一次全面的通胀。8月食品价格指数同比上涨了 11.4%， 创1979年5月以来的最大涨幅。8月住房成本指数环比上涨 0.7%， 创1991年以来的最大月涨幅。8月租金涨幅同比达到 6.7%， 创有记录以来的最高水平。在 CPI 数据公布之后，市场预测加息50个基点的可能性没有了，加息75个基点和100个基点的可能性分别是 76% 和 24%。而鲍威尔英气逼人的讲话，再次强硬地表达了美联储要加息降通胀的决心。鲍威尔声称，虽然高利率、超缓的经济增长、转弱的就业市场会压制通货膨胀，但也会为一般家庭和企业带来一些痛苦，这些都是为了降低通胀而付出的不幸代价。当下的重点是要让 CPI 回到 2%， 美联储不会停下加息的脚步。我们来看看市场的情绪和反应。美银全球基金经理最新调查报告显示，管理6160亿美元资产的212名受访基金经理中，52%的基金经理表示正低配股票，创历史新高；62%的基金经理表示正超配现金，创历史新高。机构投资者对全球股票的资产配置目前处于历史最低点，现金敞口高于911事件后的水平。投行一致看涨美元，花旗银行、加拿大帝国商业银行、布朗兄弟、哈里曼、摩根大通等投行均表示，美元将是2022年剩余时间里唯一的避风港。高盛披露了追踪的市场数据，当前对冲基金的空头仓位已经接近该项数据统计以来的最高水平。此消彼长，股市、币市要死不活，而美债的表现却很亮眼，2年期美债收益率上涨到 3.86%， 创下15年以来的新高。美债属于稳健型避险资产，美债收益率的上涨将吸引更多投资者和资金进入美债市场，股市、币市的资金将减少。最近，泡沫预言专家杰里米·格兰瑟姆发布了一篇报告，警示全球经济正处于第4次超级大泡泡中。格兰瑟姆因为曾经精准地预测了20世纪80年代日本经济的泡沫、2000年的互联网科技股泡沫以及2008年金融海啸而闻名。在这份报告中，格兰瑟姆指出，我们现在处在第4个超级泡沫当中。本世纪曾发生过3次金融超级泡沫：1929年开始的经济大萧条，1973年的石油危机，2000年的互联网经济泡沫。泡泡的形成一般分为形成期、挫折期、熊市反弹和大崩塌4个阶段。格兰瑟姆分析，大概 85% 的时间，金融市场包括股市都是正常运行的。从长远来看，大趋势都是往上走的。其余 15% 的时间，金融市场却是处于异常的状况。其中 12% 的时间里，市场处于极度狂热兴奋、高位进场追涨，总觉得价格还会再涨。其中 3% 的时间里会出现恐慌性抛售，而这异常的 15% 对投资人来讲才是最重要的时间。就是在这 15% 的时间里，绝大多数的投资人往往会做出代价惨重的错误决策和操作。格兰瑟姆判断，现在正处于第4次泡沫的第3阶段熊市反弹。他判断的依据是美国的标普500指数已经从6月中的谷底涨回来了 58%。这个现象很像过去超级泡沫的第3阶段熊市反弹。现在这第4个泡泡比之前的3个泡泡的威力都要大。前3次超级泡沫的罪魁祸首是股市、房市，而现在的第4个泡泡，它是股市、房市、能源粮食危机、局部战争和持续通胀的混合体。格兰瑟姆认为，企业利润下降将是戳破大泡泡、诱发下一轮暴跌的原因。
格兰瑟姆表示，我敢打赌，在这一体系被洗刷之前，我们将经历一段相当艰难的经济和金融时期。我不知道它会像30年代那样失控呢，还是会像2000年那样会得到很好的控制，或者是介于两者之间。经济真的会像格兰瑟姆预测的这样悲观吗？这取决于我们的目光放多长，放眼不同的周期，我们看到的前景和风景肯定是不一样的。只看眼前满目皆空，放眼1年以后，或许将是满园春色。春去秋来，四季轮回，市场也是一样。熊市并不代表没有行情。个人认为，10月份加密市场将迎来一波反弹，但仅仅是熊市反弹，而不是牛回头。欢迎朋友们点击评论区的链接，进入我们的 Discord 频道，获取投资建议、行情分析、宏观信息以及热点资讯。感谢观看，喜欢就订阅点赞吧。